欢你一生一世。老婆永远是对的，我会包办家务事，不让老婆动手做。老婆永远是对的，我会带她出游玩。老婆永远是对的，我会把钱都给她。老婆永远是对的，我会细心呵护她，让她无忧无虑。老婆永远是对的，我会永远疼爱她，给老婆一辈子的幸福。老婆，我爱你。谢谢你，就是常常照顾我们两个。那未来的话，我也会好好照顾一圈。那请你相信我，我以后一定会让他过有意义的生活。好，妈妈没有太多要求，只要求你做到刚才爱妻圈的两点：第五点，让他无忧无虑；第六点，一辈子疼爱他。这样子，妈妈就很满意。谢谢你。谢谢你的贴心，谢谢你跟姐姐这么懂事，让妈妈都可以不用为你们操心。妈妈也很高兴你今天找到一个这么棒的先生。妈妈希望以后你跟他可以永远幸幸福福的。妈妈很谢谢你，就是从小到大就是很辛苦的跟爸爸把我跟姐姐养到这么大，就很谢谢说你无怨无悔对我付出。然后我觉得就算我们现在就是嫁人了，就是在我心中，你跟姐姐都是我永远的避风港，永远爱这个家，我也爱你，谢谢你，谢谢，家门永远为你开，永远。When I see you， 最亲爱的老婆萱。我虽然人生才短短几年，我真的没想过有那么幸运，回来嘉义之后可以遇到你，就是我的真爱。10年在一起的时间就这样度过，我们又要进入人生下一个历程。谢谢你的包容，包容我所有事情，坏脾气，大男人，真的很谢谢你在我人生中出现。未来你想怎样都可以，家事我来做，你可以不洗衣服不洗碗，我让你当世界最幸福的人，永远的疼你。亲爱的老公，感谢缘分让我们在15岁时可以相遇。我们一起经历了彼此的高中时期、大学时期，你当兵退伍，到我们现在出社会工作，然后现在我们26岁了。我成为了你的妻子，我人生当中最精华的10年，最重要的时刻都有你陪伴在旁。谢谢你这10年来对我无止境的爱及付出，这一路走来你始终如一，也谢谢你这10年来的包容。不管我们是小吵架还是大争吵，一觉醒来我们总能相视而笑，和好如初。我也谢谢你在我经历了至亲的离世，你无怨无悔地陪在我身旁，你的那一句我永远在，让我认定非你我不嫁。希望我们能牵手走过所有的困难，一同面对大小难关。希望我们都能到老的那一刻，身边都可以一起看早晨太阳、日落的夕阳，然后身边都会是那个你。这辈子我愿意与你一同看尽人生的潮起潮落，一同感受人生的酸甜苦辣，一同分享人生的喜怒哀乐。不管什么时刻，只要你回头望，我永远都在这。谢谢你选择我当你的妻子，我爱你，老公。